你看，这是5块，这是打气机呀，哎，带子破掉了，等下水会进去，等下再装。还有这是谶子，因为这个市场离我们这边太远了，我们从海面捕到的海货海鲜都是直接站市场，没有尾价，所以全部带上船上。还有，这是花露蟹，断头挺大，已经多了。刚才是说解开了，还没有拍。虾这些银发斤刚才卖了5斤，还有这些螳螂皮皮虾，这些也5、6斤的，这是1斤60块。还有这些石骨鱼有20斤左右吧。这些刚才也卖了5斤的。这些足够卖1000块多了，也不错，因为都是这一顿都是2公斤，平衡难抢。你看，皮皮虾没有卖完，还有水骨鱼，鲜的挺好的。这就是我们特产地瓜削皮过的，挺好的。这点多就出去赶海。因为这是5角钱的2公斤，处理加的特别快，从7级一下子加到正分9到10级，正分10级，也就是说9钱的2公斤都是收验的速度。但是今天连排下完，做了再开一次，也不到11斤价，也卖了800多块，还有这些水骨鱼啊、皮皮虾，总共也卖了1100。但是也不错吧，
因为今天的浪特别的大，为了生活必须得奋斗吧。赚了1100也不错，减去油钱的和余温的损耗，也总共也赚了700-800块，也可以吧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感谢朋友们一路以来对我的支持与关注，拜拜。